李校长，诸位校长，诸位教育界同道，大家吉祥。我们刚刚充了很强的正能量啊！我们马来西亚教育界两位榜样，林连玉老先生。沈慕瑜啊，老先生，而这是我们华教的历史。大家觉得学历史重不重要？很重要哦。要灭一个族群呢，先灭他的历史。只要这个民族不知道他的祖先呢。这个民族啊，要维系很久啊，就很困难了。因为他了解历史，他才知道他祖先的筚路蓝缕啊，他才会感恩。大陆有一个节目啊，叫《典籍里的中国》，不知道大家看过没有？这个节目拍得挺好，我们举一个例子就好了。我们五经呢，是诗、诗经；书是尚书；易、易经；礼，这个有三礼哈，就礼、春秋，春秋经。其中这个尚书是浮生传下来的。他的一家呢，为了护这一部尚书以前的书不是这样一本啊，以前的书是用这个检测啊，他是一车啊，为了护这个书啊，他家里的人生命都丧失掉了，因为在秦朝末年。所以一本书传下来相当不容易啊。包含历史，你看《汉书》，《汉书》是班彪、班固两代人，包含还有班固的妹妹班昭，才把这一部书把它完成。所以我们知道，我们这个经典呢。一代人没有传呢，后代就学不到了。所以这个几千人承传呢，太不容易了。我们知道这些历史了，我们会爱我们的民族，爱我们的文化。所以我们李校长这两堂课是非常非常的重要。不能忘了根本。就像林老先生说的，我们是中华儿女我们要富贵不能淫，贫贱不能移，威武不能屈。我们看林老有没有做到这三句话？他做到了。所以他能成就华教的承传哦，大家觉得这三句话是从孟子来的哦，这些经典重不重要？他有一句留在心中可能就是他家庭或者他一生事业成败的关键哦。大家有没有曾经看过哪个成功人物他写自传的时候说我之所以能有现在的成就是因为我小学四年级的时候数学考了100分，六年级的时候自然科考了100分。大家有看过这样的自传的请举手。没有
对孩子一生成败比较没有关键的事啊，我们都花在这些时间上。哦，那最关键的这些点呢，啊，谢谢啊，我们忽略掉了。哦，当然不是说成绩不重要哦，其实是他学习的态度重要。啊，因为透过考试，他学到了什么？比方学到了啊，不能临时抱佛脚，哎，这个对他有没有一生的受用？哎，包含要预习，要懂得复习啊，哎，我们是透过这个读书考试的过程呢，培养孩子做人做事的能力啊，凡事预以则立。啊，这是中庸教的。啊，你要做好规划，做好准备，不预则废。啊，假如我们教育没有关注到孩子的心，我们只关注到分数，那有可能在我们逼孩子的过程当中啊，已经让他对学习产生厌恶了。啊，而且你逼逼逼，有点揠苗助长。假如我们的心是很平和，平常心面对成绩啊，啊，哎，我们在引导孩子这些读书的态度，哎，他的成绩会很平稳的慢慢上升。可是，假如逼出来啊，那后面会有副作用。哦，这个是很值得我们思考的。啊，我记得。我看电视，看到啊，大学联考结束了，考生呢，从三楼四楼把书啊扔下来了，啊，我看了心痛啊，哎，他觉得我考完了，啊，我不想再念书了。其实一个人进了大学，甚至他要出社会啊。学习对他来讲太重要了，他才懂得做人做事啊。假如他虽然考上大学，可是他已经厌恶学习，那我们不是误了他后面的人生了吗？哦，人无远虑啊，必有近忧啊。哦，这个是很值得我们思考的，啊，为什么古人教导我们道法自然，欲速则不达？啊，啊，陈德觉得我们人这一生呢，是有责任的，啊，比方说我们走过的痛苦啊，后面的人别再这样了。哎，我自己读过初中啊，哎，当时候成绩很逼啊，啊，我考了98分啊，哭了2个小时啊。为什么？因为我要进特优班呢，啊，啊，我怕呢差2分啊，不知道进不进得去啊。哎，诸位老师，你们有没有看到我的状况？什么很严重？你们要帮我把脉一下哈，哎，医生治身体的病哦，老师治心理的病啊。我的得失心很重啊。假如我的得失心没有得到调整，越来越重会怎么样？所以我们只看到成绩，没有看到孩子的心，我们可能就误了。很重要引导他的时机了。啊，我认识一个从小到大学啊没有第二名的啊一个朋友啊，他自己亲口跟我讲啊，他说他考研究所
结果一考啊，考到很好的研究所，啊，结果整个台湾的精英啊汇过来了。他第一次考试啊，跑到十几名去了。他从来都是第一名啊。他说那一段时间呢、啊，他站在楼上就想往下跳啊，他接受不了自己排在十几名。就在他有这个想法动作的时候啊，他想到他的父母，所以他没有这么做。哇，现在不是现在啊，陈德在2008年的时候啊，离现在已经15年了。某一个地区啊，大陆某个地区啊，连续5天都有知名的大学硕士博士生寻短，只有那个地区哦，连续5天哦。哎呀，我们有时候感受一下，在大陆是独生子女啊，一个孩子寻短啊，请问他的父母爷爷奶奶外公外婆以后的日子怎么过？很难想象哦。可是这样的孩子15年前就不少哦。假如我们不知道教育啊，要注意到孩子的心，要长他的善，要救他的失，他的过失，他心偏在哪了，他有嫉妒心，他会有福报吗？他患得患失，他的心会安定吗？他傲慢了，他会得到别人帮助吗？所以礼记学记这些教诲啊，真的是非常重要啊。那今天啊，一开始啊，师长老人家就有讲到了啊，《孝经》的话，夫孝，德之本也，教之所由生也。教育从哪里下手？从孝道。只要这个孩子孝心起来了，德有上，宜清修啊。我成绩不好啊，父母多难过啊。亲所好，力以为具。父母希望我认真学习啊，成绩好，我要尽力去努力，他是从内心啊产生的动力，从外面逼啊总有尽头啊，而且逼啊会产生反感。所以我们学传统文化的，假如父母也执着啊，会产生副作用啊，比方就逼孩子啊要多背书，逼到啊，哎，你这一本书给我几天之内背完。这个孩子个性很老实啊，真的背啊，几天我背下来啊。后来跟老师说啊，他背完之后啊，吐了好几天呢、啊。他硬塞进去的，他的身心压力太大了，最后要释放。父母老师不能执着啊，你一逼他，他就要应付你。应付会不会变成习惯？会有。我们曾经有遇过啊，一个孩子背了不少书啊，可是做什么事啊，有头无尾，做不好。原来他虽然背很多书啊，他的心态都是啊应付给老师父母看的，他应付习惯了，这一个习惯就会用在他做事情上了。
所以教育的核心是心啊，我们不能忽略的根本啊。而文化是民族的灵魂，这个文化的经典啊，才能指导我们呢，用对心啊，正确的人生方向啊。教育是文化的生机，我们透过教育，所谓人不学不知道，人不学不知义，他要透过教育，他才知道做人的道理。所以老师是人类灵魂的工程师啊，不然他没有学到文化，就没有灵魂了。我们马来西亚的同胞啊，真的福报是很大哦。这个也是受到两位老人家庇应了。而且我们不能就此满足哦。我们刚刚李校长也说到了。不能只有一个林莲玉老先生，一个沈慕宇老先生呢、要有更多这样的人才来承传文化。我们一觉得啊，这样就挺好的了，就开始退步了。所以商汤啊，商朝的开国天子啊，他在他的脸盆上面呢、写了九个字：苟日新，日日新，又日新。他已经这么有德行了，可是他还是尽力在鞭策自己哦。诸位老师，你们觉得这九个字好不好？苟日新啊，那个苟就是下决心了，我不要随波逐流了。这个庄生于千古圣贤之列，庄生于大马华教英雄榜之列，不愿做随波逐浪之人。这句话是蔡根谭说的，那个华教英雄榜是我说的因为要举一反三嘛庄生于千古圣贤之列，不做随波逐浪之人了。可能大家从小就学华教啊，感受没有那么深呢、我给大家举个例子我很多年前呢、到印尼去分享传统文化的课啊，可是当地的华人呢、听不懂华语了，所以我那时候讲课啊，是讲几句，然后这个翻译人员翻几句啊，我讲笑话都要等一段时间才会笑，结果刚好我讲到什么呢？我讲到了战国时期啊，有一个故事，蔺相如跟廉颇的故事啊，我讲了一个词啊。叫负荆请罪你看我们中华文明里面一个成语啊，它能展现那种做人的涵养还有那种历史。结果我讲到这个负荆请罪我讲了快十分钟还没讲完了因为我得交代当时的背景还有两个人物你看我跟你们沟通容不容易啊？我就讲一个词就好了，负荆请罪，讲完了。可是翻成印尼啊，要翻很久啊，不然人家不懂啊。所以你看老祖宗这五千年的积淀啊，你光一个字都有味道。你看一个孝字，上面一个老，
下面一个字会意字，上一代还有上一代，下一代还有下一代，一体的，不能分的。哎，我们的祖先真的非常爱护我们啦、啊。积善之家必有余庆啊。我们很熟悉的一个典故，在《三字经》当中，窦燕山有义方，教五子名俱扬。这个窦燕山呢、啊，本来德行不好啊，结果有一天好像是梦到他爷爷去世了，他爷爷告诉他，你要学好啊，不然我们窦家就绝后了。你看我们的祖先还在关心着我们呢、啊、哎，他很难得，那一天梦醒之后他就开始行善了，尽心尽力啊，没几年啊，命运转了，生了五个儿子啊，通通有出息，本来是要绝后咯。所以我们跟祖先分不开哦。哇，你看古人懂哦，他一考上功名了，回家第一件事是什么？祭祖。现在假如我们没有把文化承传呢、啊、一有成就，你看我多厉害，我都有本事啊，完了麻烦了，他这样傲慢啊。少年得志，大不幸啊，而且他也不懂得这个真相啊，真的有祖宗庇荫在里面了、啊。啊，我曾经遇到一个女士，她先生姓曾，曾子的后代。啊，因为她已经生了几个女儿了，结果又怀孕了，她就想不生了。啊，结果她起这个念头啊，当天晚上做梦，梦到空中啊三尊。像神像一样，然后啊有点生气啊看着他，后来他就不敢拿掉了，哎，生了一个男孩。哇，你看这个祖先都在关心我们了，所以老祖宗创这个字啊是真相啊，上一代有上一代，下一代还有下一代，它是一体的，不能分的。你看一个字有学问啊，一个成语它背后都是一段历史，都在启发每个人的人生啊，包含每一句话啊，勿欲速，勿见小利，欲速则不达。哎，这句话对每个人人生重不重要？重要。见小利则大事不成，你急功近利哦，这个大事做不成。哎，这每一个句子可能都是人生成败的关键。啊，早上我也跟大家聊到了。啊，这个世间所有的事啊，没有离开因缘果。所以我们祖先说万法因缘生。什么是万法？这万法已经包含一切人一切事一切物，没有一个人事物这个不包含在其中了。所以古人讲话很厉害啊，他讲一句话就包含一切了。而这一句话有没有用？太有用了。我们知道这个真相了，你看一个人了，你就不会执着在你看他顺不顺眼了，
啊，或者他讲什么话让你不高兴了，你会看他的因缘。哦，这个孩子会变成这样，原来有他的因缘啊。你不只不会跟他生气，会怜悯他。哎，你今天面对一件事情，你要观察因缘条件具不具足，不能太冲动。所以《弟子规》说：“是非宜勿轻诺，果轻诺，进退错。”啊，你太冲动了，不应该答应的，一答应，结果事情到一半，你要进进不了，要退退不了了，就很尴尬了。哦，包含你已经养成习惯，包含训练我们的孩子，不要执着在一个点、一个线。看什么是看立体的，客观看待他的因缘。哦，现在这个条件够不够？哎，他会看，哎，怎么促进这个事情的条件、缘分？而且他客观看了，他就不着急了，这个急不来。万物皆从成熟得，万物都从成熟啊，才能得到。啊，可不可以硬去把榴莲摘下来？哦，那就不好吃了啊！啊，你看，熟果不摇，这个果实熟了，你不用摇它，翻自落，它自己就掉下来了。事情也是这样啊，要水到渠成。瓜熟蒂落，我们现在变成干着急啊，把这个细胞啊都损害太多了啊，还没得到患得患失，得到又怕失去，哇，对待人事啊都没有正确的心态啊，很多烦恼产生了。所以我们老祖宗留的一个字、一个成语、一句话都有大用啊。哦，那我们现在看到印尼同胞啊很努力啊在学啊，哎，哦，像今天我们这个黄会长啊，他就有提到啊，当地政府啊跟他们这个签约了啊，哎，让他们进到监狱里面呢，去教五轮，教服刑人员做人呢，哎，这个是功德无量的事啊！我们想一想啊，一个家庭里面有一个人犯罪了，这一个家人日子好不好过？每天要担心哦。我曾经听过这些服刑人员的家人说啊，他进监狱哦，我们才有觉可以睡啊，安稳觉可以睡啊，他在外面不知道又要发生什么事了。哎，可是啊，这个监狱系统教传统文化了啊，那个孩子啊打电话回家，爸，你最近身体好吗？啊，这个父亲说：“你打错了，挂了。”因为他儿子每次打回来都是要钱的，他挂掉了。后来那个警员呢，都有监控嘛，啊，就打回去呀，啊，这真的是你儿子啊？人是可以教的好的啊。人之初性本善呢，啊，又有一个父亲啊来监狱探望啊，他儿子给他下跪道歉了，他跑去给警员说：“你们怎么把我儿子教成这个样子啊，不大正常了。”哦，他已经不知道什么叫正常了。哦，他们的正常是什么？我儿子不打我就很好了。哦，所以
这个我们中华儿女啊，这两三代人啊，忽略了这个文化的承传啊。哦，那假如服刑人员都能教，那学校的学生哪有不能教的道理呢？哦，我们相信啊，这个印尼会越做越好啊。我们这个东南亚啊，这个都是有福的地方啊。这个南方啊，大家现在在南方赤道啊，都很热情，是吧？啊，南方代表智慧啊。哦，所以这个南方的智慧会照亮北半球啊。啊。哦，我听说现在还有大陆的学生呢，要来练独钟啊。哦，还有很多啊，其他友族啊，都要到华小来念书啊。哎，这个都是好事情。哦，你看我们中华文明啊，度量很大。哦，而且呢，很愿意啊，接纳其他的文明。因为孔子教我们三人行，必有我师焉呢。哎，我们观察，你看佛教，啊，它是啊印度啊的一个教育，啊叫佛陀教育啊，这个佛是老师，啊，它比较容易被误会成宗教，啊，为什么呢？啊，因为它谈到来世了，啊，但是呢。这个佛弟子都是称本师啊，那个是老师啊。结果这个文化呢，传到中国来啊，跟儒家、道家融在一起了。而且呢，三个文明啊，一起提升上来了。啊，你看佛教传到中国啊，发扬光大啊，大家应该都很熟悉啊，禅宗啊，有一句话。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哦，这个是六祖。哦，哎，你看，哎，在印度的佛教啊，居然在中国啊，比在印度还要发达。因为中华文明啊，它就有这个特色，融了。哎，我们马六甲的伊斯兰教谁传来的？大家知不知道？郑和下西洋啊，郑和他是伊斯兰教徒啊，可是他带的伊斯兰教呢，已经包含了中华文明在里面了，所以比较温和啊。哎，你看爪哇啊，这些地方伊斯兰教受郑和影响啊，哦，从中东那里过来的哈，那苏门答腊那里的会比较凶一点啊。哎，你看，所以这是中华文明的特色啊。所以我们现在已经是地球村了。啊，我们刚刚听沈老的一段话，很感动哦。哎，这个地球像一家人啊，哇，你看沈老几十年前他就有这种胸怀，哦，您看他写的字都是圆圆的哈，哦。哎。人如其智啊，智如其人啊，啊，包容性很大，哦，所以我们马来西亚可以展现呢，种族融合、宗教团结呀，哦，那这个对世界就做出贡献了，嗯，好，那。这个我们现在在教师的位置上啊，别人不一定有这个机会啊，啊，机不可失啊，时不再来。哦，大家听完我们李校长的课程呢，啊，应该会觉得嗯，当老师不错啊，吃饭不用付钱，啊。修理水电哦，啊，都是
VIP 啊，这是最便宜的，这叫桃李满天下。那啊，我曾经听过一个校长啊，他是退休了，他才接触到《弟子规》，他非常感叹呐、啊，他是很用心的校长。他说：“假如我是在任的时候遇到啊，啊，我一定会好好的去做。一个学校就有几百个学生呢，啊，推个五年、十年了、啊，那影响的孩子跟家庭啊，就很多很多了。好、哦，所以我们掌握时机呀、啊，哎，啊，所以这个做，什么时候做？”Right now 啊，哦，不能迟疑啊。好，其实啊，人只要有真心啊，就有很大的力量啊。我们不要小看一个人真心的力量啊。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他就是把下一代的教育放在心上。河北天津白方礼老先生，他是踩三轮车的工人，他七十几岁退休了，回到家乡啊，看到几个小朋友，应该是去小学读书啊，怎么在啊乡间玩耍？因为自己不识字啊，所以他看得很难过，就去了解。哦，原来这些小朋友、啊、交不起学费。哇，他把他所有的积蓄5000块拿出来啊，这十多年前了哦，然后就到当地的学校。啊，把5000块啊交给校长，你让这些没得读书的孩子、啊、用我这个钱读书，那校长不敢收啊，这是你的养老的钱呢、啊。啊，他的孩子说：“爸，你疯了。”他说：“这是我的钱，你们不要管。”不止这样啊。他回到天津啊，重操旧业，又开始踩三轮车赚钱助学，又踩了十几年，踩到90岁啊。这十几年踩的距离啊，可以绕赤道18圈呢、啊，赚了几十万呢、啊。他给学生颁奖学金啊，那个学生接到他的奖学金都发抖啊。为什么？站在他面前的比他爷爷，就是他曾祖父的年龄了、啊，还在颁奖学金给他、啊，痛哭流涕。所以接过他奖学金的孩子，最后出社会啊，没有不做公益事业的。结果后来他90多岁生病了，哇！整个天津的报社啊，说一定要报他老人家的情况。你看，一个没有我们有钱，那么穷的一个老人，再来没有地位，说体力，他也不见得比我们有体力，可是他用他的真诚心啊，为下一代的教育努力了。哇，所以感动中国节目啊，报道他老人家，他那台三轮车啊，现在已经列到博物馆里面去了，那是一种精神啊。哦，老人家有真心啊，我们每一个人都有真心啊。而我们尽力去做啊，怎么做呢？从我自己做起，这是从根本做了。哦，像承德自己啊，
当时候教学几年了，在我面前我看到的现象啊，不止一代不如一代，是一年不如一年啊！我看到这个现象，我要思维了，问题出在哪？道德教育啊不足啊，伦理道德教育不足。哎，可是我自己呀，从小也没有学太多啊，我得自己先补课啊。啊，我们早上提到，大学告诉我们次第，要先修自己，格物致知、诚意正心，修自己，再来才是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那个是利益人，首先要在自己身上下功夫。哦，所以古人他在做一件事，他会找根本是什么，他不会舍本逐末。你舍本逐末，最后徒劳无功哦。啊，《吕氏春秋》啊，这个是啊，师长老人家呢，他还特别用书法把它写出来，老人家写的书法都觉得这个是很重要的做人道理啊。啊，这写到了凡事之本，所有事情的本必先自身，就是要先修身，成其身则天下成，治其身则天下治。为天下者，一个治理天下，或者治理一个地区，甚至是治理一个团体，或者治理一个家庭，都是为政哦。大家不要觉得当官才叫为政哦。政是什么意思呢？管理众人之事就叫政。古人为什么齐家就能治国？因为他那个家少则七八十人，多的话是一两百人，他家就是一个小社会了，他家能够齐啊，他一出来当官，原理原则他懂啊。哦，所以为天下者不于天下，于身。哎，从自己的修身开始了。哦，所以承德自己也觉得自己缺了，所以到澳洲啊去跟师长学习了，先补补课了。那是后来啊，刚好有因缘啊，在20年前呢，到了海口啊，跟大众啊交流《弟子规》。所以我们怎么做呢？先修自己啊！我们当时候在汤池镇呢，老人家送了我们一句话啊：和谐社会从我心做起，从我家做起。假如我们家都不做了，你去教人家，人家说你孩子都教不好，还教我们。哦，大学说齐家不可教，而人教人者无知啊，不可能了 啊人家也不相信了。和谐社会从我心做起，从我家做起，从我镇做起。我们看看马来西亚有没有哪一个社区啊发心来做。现在大陆有社区哦，在做哦，哇，那社区对老人都很好哦，啊，过中秋节很热闹。哦，我记得我们在庐江的时候啊，重阳节多少人庆祝呢？3000人，
哦，整条街都站满人了，一起呀、啊，哎，给老人表演节目。哎，你一个社区呀、啊，能有这样的文化，哎，下一代就得到很好的教育了。那要做到什么程度呢？尽力就好，岂能尽如人意啊？但求无愧我心。啊，我们不要啊，有一个预设啊，我一定要达到什么样的状态，到时候达不到呢，自己很失落。其实啊，要成就事啊。我们只是这个事当中的一个缘啊，我们只问我们尽了力就好啊，不要常常抱憾在心中。那我们看历史当中，你想到忠臣会想到谁啊？啊，诸位仁者同道，你们会想到谁？忠臣。哈喽，岳飞是吧？岳飞还有没有？孤臣无力可回天啊，孔明啊，是吧？请问大家，他们有没有复兴汉室啊？有没有把这个徽宗钦宗迎回来？没有，可是为什么他们是忠臣排第一？你看中华文化很可爱吧，莫以成败论英雄，他们尽力了，值得我们佩服。而且啊，我套一句李校长的话啊，我们得要复习复习啊，这么宝贵的课程啊。有些人死了，但是他还活着。有些人活着，他已经死了，叫行尸走肉了。哎，我们的这些青少年孩子们呢，他假如不知道人生的意义啊，他真的每天都是吃喝玩乐，他的眼睛越来越没有神了，太可惜了。做人多难啊！不知道大家附近有没有山啊？我刚好住在马六甲啊，在一个高尔夫球场里面呢、啊。哇，那个树上啊，有一个蚂蚁穴呀、啊，黑色的，这么大啊！他们每一次出动的时候啊，我蹲在那里啊，哇，密密麻麻。我蹲了老半天呢，他们还是一直在走。我说这一个洞里面的蚂蚁啊，可能比马来西亚的人口还多啊。我请问大家，全马来西亚的蚂蚁有多少？全世界的蚂蚁有多少？哎，蚂蚁才是昆虫的一种哎。就不知道是人类的几倍了啊！所以人皮缺货啊，当人可不容易啊。你看人世间的真理在哪？你留心世间的人事物，你就会发现真理了。当人真的不容易啊，人生难得啊，中华儿女难生啊。他当了中华儿女唯一一个古文明啊，他可以接上五千年的智慧呢，其他不一定有这个机会了。结果我们现在中华儿女没有接上，还吃喝玩乐，在堕落，在造业，他们的祖先担心啊，啊，遇到像诸位这么好的老师啊，啊，把这个。他的孩子能够浪子回头啊，
我看他祖先在天之灵啊，啊，每天都，哎呀，希望他无灾无难啊，只，哦，麦克风有点感动啊。哎，一个人做到啊，啊，让他家人甚至祖先都在感恩呢、啊，哇，这个应得积得就厚了。好，我讲这个都有历史故事的哦。啊，有一个人叫马森，啊，他当到教育部长啊，礼部尚书，明朝。他的父亲啊，40岁才生了一个儿子，啊，老来得子啊，结果他这个孩子呢？被这个婢女啊抱的时候不小心给摔下来了，摔到额头啊，摔死了。刚好他在旁边看到了，你看他40多岁了，看到儿子死了，他居然跟这个婢女说啊，你赶快走，他怕他太太家人来了会打死这个婢女啊，忍不住情绪了，丧子之痛啊，第一念还是在为这个婢女着想啊，叫他赶快走。结果没多久啊，他太太发现了啊，他说怎么会这样，他说我摔的。哇，他太太打他歇斯底里了，最后太太一想，婢女去哪里了？哦，跑回家里去了。啊，结果这个婢女回到家呢，把这个情况跟她父母讲啊，她父母每天对天礼拜啊，哎呀，你要保佑哦，这个马先生啊，再有孩子啊，每天在祈祷啊。哦，我们能真正做到啊，让人家感动到这样，这个真的是有后福啊。结果后来没多久啊，他太太又怀孕了，就生了这个马森，做了礼部尚书，而且这个马森额头啊有一个胎记，啊，大家猜出来他是谁了吧？哦，所以这个真的教育下一代啊，啊，甚至于教育犯错的人啊，学传统话，刻不容缓，让他能回头，甚至于是现在忧郁症的孩子比例不轻哦。假如他有孝心了，他不会寻短。我自己在22年前教书的时候，我当时还没有那么有经验呢，我看到了我一个学生呢，女生哦，她的手用美工刀啊割了好几痕，流血了。我当时看了心痛啊，我只是劝他，你不要伤害自己身体，哦，身体发肤受之父母，不敢毁伤孝之始也。我现在想想啊，他为什么这么做，内心啊太苦了，苦闷啊抒发不出来，以这个伤害身体啊去忘掉这个苦闷啊。假如是现在的我啊，那我可能就会去了解他的家庭状况了啊，不会只有这么表面上的处理而已了。我们都曾经啊上过课啊，我记得我在秦皇岛
啊，那一次是秦皇岛冬天下的第一场雪。啊，当时候五天课上完了，我们当天呢赶回北京。啊，这个车子一开呀，刚好有一个女士啊在前方不久等我们。啊，那我们开过去啊，这个女士对我们说了，我本来已经打算了要自杀了，啊，但是刚好有这个机会啊，听这五天课啊，啊，我不会这么做了。这个是18年前的事情了，嗯，好。所以我们尽力来做，尽力就好啊，尽力啊就是圆满了。好啊，就像啊我的老师啊，啊净空老和尚，因为他得到了传统文化的利益啊，所以他说啊，他牺牲生命啊都要把传统文化传承下去啊，他老人家也尽了他的力了。好，哦，啊，再来呢，做孩子一生的贵人。哎，这个这一个题目啊，我们在跟灵老跟神老连在一起。请问，两位老人家是多少孩子的贵人啊？哇，那没法算呢。整个来马来西亚，哦，接受到华族教育的都受到他们的恩泽了，哦，所以我们不只做孩子一生的贵人，我们还做学生啊一生的贵人啊。有一位老师啊，他对一个学生呢，有点快失去耐性了，啊，想要放弃这个学生呢。突然他起了个念头，他说：“假如他是我孩子，我会怎么做？”啊，他说他起了这个念头啊，哎，他就又提起了爱心呢，去对待这个学生呢。精诚所至，金石为开。啊，我们用真心了，哎，慢慢这个孩子，啊，就感觉得到了。啊，哦，而且这个孩子啊，应该是指啊，全天下。这样的认知啊，其实我们可能上两代三代人都有这个心态。比方说他在路上啊，遇到孩子做错事，哎，会不会提醒他？会有，哎，那是以前的风气是吧？哦，而且以前的父母啊，哎，孩子调皮了，啊，被邻里间啊哪个长辈啊训斥他了，啊，哎，这父母知道了，隔天怎么做啊？哎，隔天拿礼物哦，去谢谢对方哦，帮他教孩子哦。哎，假如整个社会的风气是这样啊，那小孩子无形中啊，他就不敢造次了，哦，所以风俗啊影响着每个人，哎，哦，所以我们对每个人有责任哦，哦，而且中华文明是全世界唯一一个古文明啊，哦，这个古文明传到其他的国度啊，对他们很有帮助的。
我们有因缘的时候啊，我们马来西亚华人的语文是很强的哈，是好几种语言都会了，哎，都可以弘扬啊，传播了。穆罕默德先生有讲过一句话，要追求知识智慧，纵使远到中国，哎，全世界那么多国家，为什么穆罕默德要说中国？有没有道理？有，因为它是唯一一个古文明。其实我们想一想啊，现在世界啊，受到整个工业革命以后形成的功利主义、享乐主义啊，已经搞到不知道未来怎么走了。你看，环境污染那么严重，温室效应、气候异常，啊，你看人跟人冲突那么大，现在父子冲突，啊，兄弟冲突，这个再不让东方文明的光照出来啊，这个世界没有出路了。哦，所以我们身为华人，我们手上有救世的法宝。啊，假如我们手上有救世法宝不用，那不就变见死不救了？所以当今之事，舍我其谁啊？我们要一起站出来。你们要配合一下哦。当然我不能逼大家哈，我起了逼人家的心，我就不对了。我用的就是妄心，不是真心了。毕竟啊，恶人同心，其利断金哈，团结就是力量啊。我们团结起来，这个力量是很大的。那做孩子一生的贵人呢，那代表我们老师的考虑啊，都要考虑他到他的一生哦，甚至于啊，考虑到他的后代哦。哎，我们今天把这些做人做事交给他哦，他会传给他的孩子哦。所以教育这个事业啊，很有意义哦，因为你可能帮助的不是一个学生哦，而是他的家庭，甚至于是他的后代哦。你看一个人两三岁的时候讲话，我爸爸说，我妈妈说，到了小学呢，我们老师说，哇，那老师有德啊，你看这些教育他的话，他记一辈子啊。那我们现在思考一下，我们的学生以后面对的人生是什么情况？诸位仁者，你有把握你的孩子不会得，你的学生不会得癌症的，请举手。你有把握你的学生不会得忧郁症的，请举手。你有把握你的学生不会寻短的，请举手。你有把握你的学生不会离婚的，请举手。你有把握你的学生不会吸毒的，请举手。你有把握你的学生不会沉迷电动玩具的，请举手。你有把握你的学生不会犯罪的，请举手。我当时教书啊，翻开报纸，哎呀，不会有我的学生犯罪的吗？不然我也要记一个过哦。你有把握你的学生能把下一代教好的，请举手。你有把握你的学生
在财色名利面前不会堕落的，请举手。我刚刚问了快十个问题啊，只要有一个问题出现在学生的人生，他的人生要幸福就不容易了。哇，我们假如这样来思考啊，哇，那《弟子规》要教啊，孝道要教啊。啊，我们可能觉得，哇，这好像很难啊。其实我们看那么多存在的问题啊，啊，看起来好像很复杂。啊，你包含在延伸到犯罪率的问题，啊，环境的问题，好复杂啊。其实从根本去看呢，它不复杂。根本是什么？人心。人心呢，都被利跟欲啊充满了，见利就忘义了，啊，欲令自迷啊，他就纵欲了。所以那么多复杂的问题啊，孔子一句话就能扭转。所以半部《论语》治天下，孔子一句话可以定天下了。哦，所以孔子被评为世界排名第一思想家、教育家，当之无愧啊。我就举孔子的一句话就好：君子喻于义，小人喻于利。见利就忘义了，好多问题会出现了。你看现在夫妻离异，可能就见利见色就忘义了。啊，哎，父子兄弟上法庭了，这个都是重利轻义才会有这些冲突了。而我很多年前呢，啊，听老和尚讲到，啊，有一些地方，西方国家，幼儿园就教竞争。竞争在发展变斗争了，斗争在发展变战争了。现在这个世界还能战吗？再战下去就毁灭掉了，核子弹那么多。我们古人都是防微杜渐啊，见微知著啊，你这个教法会延伸出什么问题来？你看古人说百善孝为先，他是观察到啊，孝心一开，很多其他的德行就接着开了。好，哎，我给大家分析一下。你看古人他观察事物非常敏锐啊。我们老祖宗把德行啊整理成八德，八德有两个说法，把两个说法合起来呢，孝悌忠信礼义廉耻仁爱和平。哎哎，这些德从孝来的。啊，哎，我们《弟子规》有入则孝啊。悌，兄弟有爱，兄道友，弟道恭，兄弟睦，孝在忠。好。忠从哪里来的？忠诚出于孝子之门。一个人一定是想着我要为父母尽力，他对国家才会忠。啊，我自己啊，像我有一个叔叔，
读到博士。我记得我当时候还在初高中的时候，他还跟我说，以前下了课在农地里帮父母做农活有时候抬头看着马路，说父母太辛苦了，我要好好读书让父母早一点过上好日子。所以《弟子规》有说：“亲所好，力为具。”这个心境是不是中？再来信，一个人都不守父母的信会守顾客的信你觉得这个信是真的还是假的？他这个信是看在 money 的份上。有些人的信是看在 money 的份上当有一天他不守信可能他觉得他可以拿到的钱可以养他后半辈子的话，你说他还守不守信？他就可能不守了。可是我们老祖宗留给我们的信是从内心出来的不能违背我的良心我的信诺所以陆泽孝说：“父母命，行勿懒。”我已经答应父母的，我不能拖拖拉拉的。礼，礼敬他人，应对进退有礼貌。父母呼，应勿缓。出必顾，反必面。你看，对父母很礼敬。而且这个礼敬当中不让父母操心。他人让父母不要操心他就懂得不让领导操心，不让他服务的人操心了。礼义，看那种道义。伤三年，常悲业，多有情义父母都离开那么久了。还念念不忘。廉，廉洁，物虽小，勿失常。苟失常，亲心伤。哇，你看这个陆泽孝每一句都在培养他很重要的德行慈，孟子有说人跟禽兽的关键最重要是什么？慈。人有羞耻心德有伤，贻亲羞。羞耻心从孝心延伸出来的人，人是两个人，想到自己就想到别人。冬则温，夏则静。你看他考虑父母的生活考虑得很细怕父母冷怕父母热大家想一想他这么会照顾父母他干任何一行都是服务人能不能干好所以这个孩子以后有没有成就不是他读大学完之后才看得出来现在少成若天性，习惯成自然人爱，爱设身处地这个在座有没有姓刘的老师接下来这一句是你们的祖先，这个汉文帝亲有疾，药先尝，昼夜侍，不离床你看那种对母亲的爱仁爱和，他首先对父母很柔和亲有过，见死根，怡无色，柔无声。假如一个孩子对父母讲话很不客气你说他能不跟人家冲突吗？这个和颜悦色也是从跟父母
相处当中培养出来的。和平，任何时候啊，不要起情绪。为了父母好，哪怕父母不理解啊，甚至还打他，豪气水，踏无怨。不往心里去。好，所以假如孩子的心中有了孝，有了这十二个德目，刚刚那些事啊，他不会出现了，他不会犯那些错了。所以孔子这一句重要啊，要教义呀，不能教利呀。孔子说：“君子无所争啊，不能叫竞争啊。”好，孟子说：“上下交争利，则国危矣啊。”现在不是国危矣啦，上下交争利，家庭危险啊。所有这些问题是人心都把利欲看重了。你教他道义了，教他节俭了，不放纵欲望了，他就不会遭这些难了。孟子又提醒了，他说我们的先王啊，他就是爱人民，他观察到人只有饱食吃饱了，暖衣穿得暖了，逸居而无教啊，没有人生目标啊，游手好闲啊，没有好的教育，则近于禽兽。所以圣人有这个担忧，所以教以五教，就是五伦大道啊，父子有亲，君臣有义，夫妇有别，长幼有序，朋友有信呢，教这五伦。所以我们这一两节课主要跟大家交流，包含今天我们李校长谈龄老神老啊，就是我们教师啊是有使命的。这是陈德呢跟大家谈的第一个点啊，教师的使命啊。其实每一个人啊来到这个世间呢，都有使命的啊。因为跟你有缘的人，可能跟别人不一定有这个师生缘啊。古人说的人生以服务为目的啊，那学生是我们服务的对象了啊，我们给他正确的价值观啊。我们早上说的大学之道，在明明德，在亲民，在止于至善啊。每个学生懂得自爱，懂得爱人啊，这很有意义的人生呢。生命呢追求啊五福临门啊，五福啊，富贵康宁，康宁就是身体健康啊，考善终就是走得非常好，没有痛苦啊，还有一个叫忧好德，这个是五福。其实呢，这个好善好德啊是因，其他四个呢是果。我们好善，我们能得到富贵康宁，还有善终，因为这些都是果啊，有果必有因。那我们想一想，富不一定是很多钱啊，富在知足，
知足者富啊。一个人很贪心啊，他有很多了，他还要更多啊，他不知足了。人尽者贵，怎样是尊贵的人生？不是地位高哦，很多人地位高啊，被很多人骂，他不贵哦，啊，甚至于啊，他最后出了情况了，还得要锒铛入狱哦。啊，哎，再来，康宁，啊，健康，哎，我们种健康的因，就会得健康的果。富贵的因是什么呢？多布施，啊，财布施得财富，法布施得聪明智慧。哎，我们让我们的孩子懂这个道理啊，他就愿意去帮助同学，啊，哎，真的去教别人哦，自己收获最大。啊，我自己有经验呢，我在补习班呢，要准备考老师，好，结果那是高中课程啊，我好多年没有碰了。那有一些同学来问我，啊，那因为我已经听我师父的教导了，啊，所以人家既然来找我了，我就尽力我会的我教给他，啊，结果就在教的过程呢，啊，我不知不觉啊，都是在设想怎样能够让对方懂得。我已经不是做题而已了，我要调整到能站在他的角度让他理解怎么做，哦，所以我自己的那种理解力就随着在帮别人呢提升起来了。结果后来考试啊，连续三年考试啊，啊，我的数学呀，啊，这个物理化学的成绩都不错，因为我们肯法布施了，我会的我告诉别人了，哎，自己得聪明智慧，很明显都是修因得果啊。无微布施得健康长寿啊，无微就是让人家没有恐惧啊，比方说你看到这个人很伤心，你去安慰他，让他心情平复下来，哎，这个是无微不施，哦，哎，我们的言语都给人家信心，这都是无微不施。其实老师在教学的时候啊，就三种布施都有了。我们用体力在教孩子，真是内财比钱还要尊贵啊，你叫人家做义工不容易啊，你让人家拿钱比较容易，哦，所以我们掌声感谢这么多啊义工同道啊，啊，让我们学习啊吃住都没有后顾之忧，哦，啊，那我们教学的时候把我们会的学科甚至我们懂的人生道理啊利益学生，这个是法布施。哎，学生懂了道理，他明了理，啊，理得心安，这是无微不施。比方说，我们教导他尊重生命，哦，哎，他不再去伤害昆虫。啊，我是遇到传统文化太晚了，我以前也是不懂事啊，爬到树上啊抓金龟子啊。玩金龟子，就伤了很多生命啊！结果恶报现前了，啊，从树上摔下来了。结果树下有一个玻璃呀，啊，就插到我的手上了。哦，我这里有一公分的伤口左右啊，啊，幸好没有插到血管呢，啊。可能我祖宗有保佑啊，真的差一点点呢，啊。所以孩子先懂了，他不止不造这个罪业，他还懂得保护动物了。啊，我之所以来从事教育啊，
我没有大家的善根跟使命，我是刚好呢跑到台湾东部台东去休息几天呢，结果觉得那里风景很好，一住住了七个月。后面两个月啊，当地有一个老师生产，请两个月的产假。结果大学毕业那一年，刚好法令规定大学毕业才能代课，以前是高中就可以了。结果一改呢，找不到大学生，我从西部跑东部去了，他们来找我，找了两三次啊，我最后不好意思推了，因为叫我去教一年级的七个小朋友，我很怕把他们捏伤了结果我去教啊，第一个礼拜就让我很震动啊，因为我去的前几天，我只在走廊上啊，看到旁边有蚂蚁死了，我就蹲下来哈，把它们埋了。我在埋的时候啊，旁边三个小朋友走过来了，老师你在干什么？我当时要埋的时候根本没看到他们我说埋蚂蚁入土为安那三个孩子的表情我现在都还记得隔天我走在走廊上，看那三个小朋友蹲在那里我走过去蹲下来，你们在干什么？他们转过来，埋蚂蚁入土为安我就是发生这件事我大学毕业以后在想说，做什么工作比较有意义一直在寻觅当中突然看到孩子挺好教的又很有意义所以这一个事情之后我就决定了，带完这两个月的班呢，我就去考老师了，不过老祖先很慈悲连补习费都给我准备好了，因为代课两个月有钱了，所以这是三种布施得果报，而最后你看窦燕山他本来造恶后来浪子回头，他活到八十几岁，这个历史当中都有记载他八十多岁了洗澡洗好了然后坐在椅子上跟亲戚朋友我要走了，说完了就坐化了，没有病痛，这样的人生呢，很值得追求大家现在仔细观察一下，十个人超过一半在哪里走医院那个状况不是很理想，我们好好来积德行善一定会有很好的结果那这个教师的使命，传道授业解惑也师者所以传道授业解惑也杨雄说师哉师哉杨雄是汉朝人童子之命也童子这个小孩你可能会影响他一生的命运他尊重老师了，他肯好学老师告诉他要念恩，他懂得报恩，老师告诉他要有慈悲爱心老师告诉他要恭敬他人，要珍惜资源食物，他都学会了，那他就懂得恩田悲田敬田，那他会是有福报的人了。
那我们身为公务员，啊，像陈德在台湾也是公务员，哎，那我们是为整个国家培养下一代了，为国育才。哦，而人才要能教得成功啊，方法很重要。啊，我们明天来讲教育的方法。方法错了哦，培养不出人哦。哦，所以清朝有一位陈洪模先生，哦，他曾经当到几个省的这个像总督一样的位置了。他说：“天下有真教术，真正正确的教育方法，实有真人才。啊，教术之端，啊，教正确的教学方法，自吕相始。啊，因为以前教学的地方啊，是私塾，啊，大部人家请了个老师来啊，哎，一些贫穷的孩子了。”邻里乡党愿意读书的一起到他们家来，所以这个方法我们要来研究了。人才之成呢，自儿童始，一定要从小教。假如他已经养成坏习惯了，要再教就累了。当然亡羊补牢啊，犹未晚矣，当然越早越好。好，那今天啊这一节课啊，先跟大家交流到这里啊，谢谢大家。